身的痛。乔冉从一阵剧痛中醒来后，睁开眼就发现自己正躺在一个悬崖底下。悬崖不是特别高，否则的话只怕他要缺胳膊断腿死翘翘了。可是他这浑身痛得忍不住抽搐的感觉也让他生不如死。乔冉皱起了眉头，想爬起来，脑袋却一阵眩晕。很快一段不属于自己的记忆就如潮水般涌了上来，如一帧帧电影画面一般飞快地在他脑海中闪过。不知过了多久，那些画面渐渐慢了下来，最后的一段场景异常清晰。就在刚才，这座悬崖顶上有几个人正在争执。李翠花，你算什么东西？冉冉是我的亲闺女，你凭什么买了她？哎，慧娘，话别说得这么难听啊！我这是给冉冉寻一门好姻缘，免得她死了之后只能做孤魂野鬼，到死都没尝过男人的滋味。你放！冉冉才14岁，还没及笄呢，咱们不需要你寻的好姻缘，要嫁你自个儿嫁去。嘿，你个蹄子，给脸不要脸的是吧？银子我已经替你收了，今儿个乔冉嫁也得嫁，不嫁也得嫁，你给我让开！不行，我不能让你买我闺女。李翠花，你好狠的心呐！冉冉好歹叫你一声二婶，你怎么能把她卖了？我这不也是为咱们老乔家着想吗？啊，冉冉反正都病得快死了，咱们家又没钱给她请大夫。啊，你忍心看着她活活病死啊？还不如把她卖给王员外，还能有一条生路不是？不行，王员外的儿子那个样子，你为啥不让你自个儿娘家侄女嫁过去？我不会让我闺女嫁的。我说陈慧娘，你是不是闹筋呐？你的傻子闺女反正都快要死了，一个快死的傻子还能卖个10两银子，你就偷笑去吧。这10两银子换的粮食够咱们老乔家吃上好一阵的了。你要是不同意，以后你跟你这些讨债鬼拖油瓶都不要再吃乔家的饭。李翠花手中正举着一条胳膊粗的木棒，对着他狞笑。从小烧坏了脑子，智力不全的他，力气却奇大，2个家丁居然都抓不住他。4人扭打间，傻子乔冉不知道被谁给推了一把，竟然被推得往后连退几步，脚下一滑就掉下了高高的悬崖。掉下悬崖后，一路滚了下去，前额磕在了一块石头上，终于彻底晕死了过去。然后21世纪的乔冉就穿了过来。所以我这是穿越了。他低头看了看自己身上那身完全陌生的粗布碎花衣服，无聊时喜欢看小说的他不得不怀疑自己应该是赶时髦穿越了。自己虽然是个孤儿，但他能医会武，一个人在高度发达的21世纪也过得好好的，为什么要让他穿到这不知道是哪个朝代的苦逼古代啊？穿就穿吧，还穿成了一个傻子。只是可惜了他那舒服的农家小院和那满院子的瓜果鸡鸭了。叹了口气，乔冉悲催地接受了穿越的事实。他扭头看了看四周，寻找着自己的药篓。他记得原来的自己是在一座悬崖边采草药，不慎失足掉下了悬崖的，背上的药篓也不知道被撞烂了没，有没有随着自己穿过来。可是他看了一圈也不见那个小竹篓的影子，反而发现了一个布包。乔冉上前打开布包，见里面只有几件换洗衣裳、几个铜板、一块未吃完的杂粮饼、一些小石头、小树枝，甚至还有几只小虫子的尸体。这肯定是原主的布包，只有傻子才会将石头、树枝和虫子当成宝贝。乔冉将那些没用的东西扔掉，将布包系好，挎在自己肩上。既然来了，那就好好的活下去吧。哎呀，你没死，快跟我去找王员外，他们刚走，应该还能追得上。哎呀，那王员外真小气，硬说我把你推下了崖，害他儿子娶不上媳妇儿，硬是把你娘拉上马车带走了。他说你个黄花大闺女值10两银子，你娘年纪这么大了，只能值5两，这还是看在你娘生养了几个小子的份上。我要是把你带过去，非得让他再给10两不成。乔冉听到王员外竟然把他娘抓走了，立刻转身就要走，他得赶紧去救原主的亲娘。李翠花却怕这个傻子侄女跑走了，她拿不到那10两银子，扑上来抱住了他的腿。冉冉乖，别到处跑，跟着二婶走，二婶给你买甜甜的糖吃。去你的吧，你这个只听到一声惨叫，声音由大变小，渐渐地消失在了崖底。乔冉看都不往那边看一眼，依着自己长期在山林里挖草药锻炼出来的分辨能力，乔冉很快便从草丛的压折上看出了那些人离开的方向。不多久，他就看到前面有辆马车在慢慢地行驶着，还未靠近马车，乔冉就听到了马车里传来的悲愤的怒骂声。你们这群你们还我
闺女，人凶手，我就是走鬼了也不会放过你的。陈氏，你省省吧，你那傻闺女已经死了，而且也不是我害死，是那李氏害死的。我劝你识相点，给我儿子生2个孩子出来，给我王家传宗接代，我就放了你，让你去跟你那死鬼女儿相聚。你放！就是你们害死了我家冉冉，你们这些……陈慧娘还带咒骂，嘴里却被塞进了一块抹布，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乔冉的眼中闪过一道寒芒，加速跑进马车，一提气轻巧地落在了前面的马车上，然后一手一个将里面的2个还未来得及做出反应的王家家丁给拽了出来，一甩手扔向路旁的2棵树。乔冉又抢了车夫手里的马鞭，跳进车厢，将软鞭在王员外的脖子上绕了一圈，用力一拽，只听得咔嚓一声，惊魂未定的王员外就脑袋一歪，直接归了西了。闺女，是你吗？你不是掉下山崖吗？是怎么爬上来的？娘，是我没有完全掉下去，只掉到了悬崖中间的一块大石头上。醒来之后，抓住了一根藤蔓爬了上来。陈慧娘拉着女儿左看右看，发现女儿身上虽然有着青青紫紫的约痕和额头上撞破的一个血口子，但脸上和手上的皮肤却是温温热热的。我可怜的闺女，你没事就好，没事就好。你若是死了，让娘可怎么活呀？是娘对不起你，都怪娘没本事，没能保护好你。娘，你不要难过，你已经将女儿保护得很好了，从此之后换女儿来保护您了。陈慧娘心情慢慢平复下来，听到女儿这一番话，又瞪大了眼，张着嘴巴看向眼前的闺女。冉冉，你真的是我的冉冉吗？娘，我真的是您的冉冉啊！你看看，我后脑勺还有一个表哥们打破我脑袋后留的疤呢。冉冉，你这是……娘，我好了。我掉下山崖磕破脑袋之后，迷迷糊糊到了地府，阎王老爷给我查了查生死簿，说我前世积福，这世可以长命100岁，就将我送回来了，而且把我的神智也恢复清明了。真的？乔冉点点头，又抬头看了看天色，对陈慧娘道：娘，天色不早了，咱们得赶紧去跟奶奶他们会合，否则天黑了会有狼群出没，咱们会很危险，弟弟们和奶奶他们也会担心的。陈慧娘听了女儿的话，也意识到现在不是细说的时候，他们现在是在逃荒路上，村里人都沿着官道往前走了。她是因为进林子小姐时发现冉冉被李翠花骗走，才一路追到了这儿，也不知道婆婆和几个儿子有没有发现他们脱离了队伍，会不会正在到处找他们。他们得赶紧回去，不能让家里人再出来找人，晚上会很危险的。咱们赶紧回去，不能让他们出来找咱们。娘，那你坐好，我去赶车。村长爷爷，村长爷爷，我姐受伤了，请你过去看一下。娘亲，姐姐，大嫂，翠花，冉冉。乔冉让马车停了下来，那2人跑到近前，这才发现了马车上的乔冉。冉冉，姐姐，2人都惊诧地跑过来，2人都很诧异，为什么他们会有马车？为什么赶车的竟会是乔冉？大嫂，你们这是？二叔，小东，你们先上来，咱们回去再说。乔二和往马车里一看，大嫂，你有没有瞧见翠花啊？她也不知道跑哪儿去了，这么晚了还没跟上大家。乔冉与娘亲对视一眼，陈慧娘看着这个小叔子，不知道该怎么开口。乔冉想着李翠花想把自己卖了的事儿，二叔和其他人肯定不知道，他也不想在这儿细说。二叔，我知道二婶在哪里，咱们先回去，我再跟你细说吧。冉冉，你不傻了？乔冉忍住没翻白眼，这个二叔这么耿直的吗？这么说话礼貌吗？然而人家是长辈，他只能耐着性子回答：二叔，我不傻了，咱们先回去再说，我怕奶奶他们会担心。可是你二婶儿……乔二和还是想问自己媳妇儿的消息，乔冉直接将他一把拽上了车辕，坐着，将手里的缰绳和马鞭都塞到他手里，然后又将弟弟拽了上来，一起进了车厢。结果一进车厢，还没来得及坐稳，乔冉就一头栽了下去。娘，怎么办？姐姐流了好多血啊！乔东看着姐姐满脸的血，一时慌得不知怎么办才好。陈慧娘心里也慌得不行，手忙脚乱的想将伤口捂住，惊慌的对愣着的乔二和催促：“二弟，你快赶车，咱们得赶紧去找老村长。”逃荒队伍里没有郎中，也就老村长勉强会点医术，他肯定能给冉冉止血包扎。哎呦，二和，你从哪弄来的马车？你……乔老太话未说完，马车帘子已经被陈慧娘掀了开来，她急切地喊：“快去找老村长，冉冉受伤了。”乔南一听姐姐受伤了，立刻转身往老村长休息的地方跑去。村长爷爷，村长爷爷，我姐受伤了，请您过去看一下。快去找些干净的纱布来，再将水囊也拿过来，给冉冉冲洗伤口。乔老太连忙指挥着几个半大小子去将水和纱布拿来，待会儿要用。真是一家子傻，这
水多珍贵呀，居然给个傻子浪费掉，死要面子。有位尖酸刻薄的妇人撇起嘴角嘲讽道，众人闻声望去，那妇人不是别人，居然是陈慧娘的娘家大嫂陈刘氏。这才不是傻呢，而是咱们清水村的人有人情味儿，不像是某些人，生怕别人不知道他多冷血恶毒似的，看着自己外甥女受伤了，不去关心一下就算了，居然还好意思在这冷嘲热讽呢，还配当人吗？你好啦，老大媳妇儿，你还嫌不够丢人吗？你还是闭嘴吧你，没得浪费了口水，咱们家的水可不够你糟蹋的。陈刘氏听到婆婆的训斥，顿时悻悻地闭了嘴，转身背对着那名清水村妇人来了个眼不见为净。陈刘氏的婆婆陈慧娘的娘亲陈老太脸色也不是很好看，她狠狠地瞪了乔家那边一眼，转过了身去。周围清水村的人见了这一幕，也不由摇头叹息。陈慧娘是个好的，可惜却有那么不堪的一个娘家。听说乔然小时候还挺聪明可爱的，可惜有一回跟着娘亲回姥姥家帮忙干活，被他的表哥们带出去，给生生的砸破了后脑勺，还让他在雪地里冻了半天。待陈慧娘找到他时，已经冻得浑身僵硬了。回来之后发了一场高烧，就把脑子给烧坏了。宝贝闺女儿被娘家侄子害成了傻子，可是娘家人却没有丝毫的愧意，还责怪陈慧娘自己没有看好孩子。陈慧娘从那之后就对娘家人寒了心了，这些年来很少跟娘家那边走动。陈慧娘的爹娘觉得她太不孝了，为了个赔钱货闺女儿就跟娘家人置气不来往，气得也不理她了，就当生了个赔钱货。见到她和她的儿女们也没个好脸色。陈慧娘没听到娘家人那边说的话，现在她只一门心思的想要救醒闺女。村长也很快被乔南拉了过来，看到乔冉额头上的伤口，他心惊不已。冉丫头这伤可不轻啊，伤口这么深，流了这么多血，还真是命大呀。此刻昏迷着的乔冉突然感觉眼前一花，定睛看去，发现自己竟然回到了那个熟悉的地方。我的家，我的院子。他竟然又回到自己的农家小院了，难道是又穿回来了吗？还是说刚才发生的一切只是一场梦？一低头，却从微波荡漾的泉水中看到了自己模糊的身影，哪怕那水面照出的影子细细碎碎，看不真切，但那眼熟的碎花图案却是能够一眼认出来的。再一看自己的脚，我操！难道自己是真的魂穿了？乔然百思不得其解，想了想，饥肠辘辘的他还是选择走进了厨房。不管是梦还是真的，起码得先填饱肚子吧。乔然肚子饿得咕咕叫，他顺手扯了根一旁菜谱里长得嫩生生的青瓜，在泉水里随便洗了洗，就塞进嘴里咬下一口。正待咀嚼，突然，姐姐！乔然睁开眼，发现面前围了老老小小10几个人，个个衣着陈旧，灰头土脸，而他依旧躺在陈慧娘的怀里。所以自己终究还是穿越了，刚才那个才是梦。乔然简直要郁闷到自闭了，这场景换来换去的，到底哪个才是梦啊？还是说他这做的是连环梦，梦中梦？然而额头上传来的痛感是真实的，身上也有隐隐约约的痛，提醒着他这次可能是真的，他真的穿越了啊！好吧，既来之则安之。姐，你手里怎么有黄瓜？哪弄来的？乔冉无力解释，他能说他做了个梦，然后梦里的东西就被他给带出梦境里来了吗？不对，能将东西带出来，难道那是空间？是老天爷给他的穿越金手指吗？哎呀，我头好晕啊！冉冉，你怎么样了？还有哪里难受啊？娘，我没事了，可能是失血过多，晕了一下下，休息一会儿就好了。好，你要是有哪里不舒服的，一定要跟娘说啊。姐，你怎么不傻了？除了陈慧娘，其他所有人都盯着乔冉。乔冉只得又将刚才在马车上跟娘亲说过的话又说了一遍。掉下山崖，好端端的，你跑那山崖边上做什么？他只得将自己是怎么被李翠花骗到树林里，想将她卖给王员外的傻儿子，娘亲又是怎么被李翠花敲晕，自己又是怎么掉下山崖，然后又怎么爬上崖顶的，都一一说了出来。不过在爬上崖顶后发生的事儿，他没有说实话，只说是自己上了崖顶之后发现娘亲不见了，就循着马车印子一路追下了山，在差不多快到官道边才追上了马车。二叔，对不起，是我不好，把二婶丢下了，又没有让你去找她，我实在是怕你一个人对付不了王员外几个人，到时候我跟娘又要被他们抢走。大嫂，冉冉，对不起，都是我不好，没有管教好婆娘，让她做出如此恶毒的事情，是我对不起你们，对不起我大哥。他二叔，你别这样，这不是你的错，你不用自责。冉冉也是担心我和他的安全，才不让你回去找他二婶，你不会怪咱们吧？不会，这是那婆娘自作自受，我怎么会怪你们呢？好啦，事情记忆清楚，大家抓紧时间弄点吃食，垫垫肚子，早点休息吧，明天一早还得赶路呢。
娘，我想回头去寻一寻他，我不想让孩子们没了亲娘啊。老二，今晚咱们就在这里歇脚。你要是担心你媳妇，就沿路回去找她。冉冉说是在官道边，你就在路边的树林子里找找，别往深山里去，晚上危险。不管找不找得到，你天亮之前都得回来，别让咱们担心。你那媳妇啊，我看她是不想跟咱们过日子了。她若是不来找咱们，你也别再惦记了。乔老太虽不喜欢李翠花，但好歹是她儿子的婆娘。娘，您放心，我晓得，我就沿着官道往前寻一寻，寻到冉冉说的那个路口，若是还寻不到，我就回来。二哥，那你小心点，找不到人就回来，说不定二嫂会自己追上来。我知道了，你们要好好照顾好娘和孩子们，特别是冉冉，让她好好休息，别再让她出什么意外了。乔二和一个人去寻媳妇儿了，其他人都围在乔冉身边。姐，你的黄瓜。四娃乔西两眼亮晶晶的盯着姐姐手里的黄瓜。这个啊，可能是我昏迷前无意中在马车上抓了一把就抓在手里了。来，你们吃。乔东手里拿着一小截翠绿的黄瓜，咽了下口水。姐，你受伤了，还是你吃吧。姐姐，你吃。乔冉好感动，但还是摇了摇头。你们自己吃，你们还小，要长身体，接下来的路还很长，你们要把自己的身体养得棒棒的，才不会拖后腿。乔东觉得自己是半大小子了，不会拖后腿，又将自己的黄瓜递给奶奶吃。你们大姐给的，你们就快吃吧。冉冉说的对，你们还小，多吃点才能长身体。冉冉，别怕，咱们一大家子人在一起，什么困难都会克服过去的。乔冉的鼻子莫名的一酸，一种久违的温暖感包围住了他。自从前世他18岁时与他相依为命的爷爷也寿终正寝之后，他就一个人在小院里生活了2年，自己开荒种地，自己养鸡鸭猪羊，自己做饭吃饭，就连生病也是自己给自己扎针吃药，自己熬过去的。乔冉想起用瘦弱的身子保护自己的陈慧娘，还有这个慈爱的乔老太，心里只觉得一股暖流涌上来，让他险些感动到落泪。谢谢奶奶。乔冉仿似撒娇般将乔老太的手握在自己手里，实则探出了2根手指搭在老太太脉搏上，然后不动声色地移开，心中已经有了谱。乔老太的实际年龄并不老，这个朝代的女子15岁及笄就可以结婚生子了，因此乔老太虽然已经有了孙子孙女，实际上也才刚过50岁而已，只是因为常年的劳作又不懂得保养，面容苍老如60、70岁。乔冉探过脉搏之后，知道老太太的身体只是有一些陈年旧疾，并没有什么大的毛病，只需好好喝药调养，还是可以跟后世的老人一样活到80、90岁的。因此乔冉决定要好好的给奶奶调养一下身体，让她老人家长命100岁，带领乔家人渡过难关，兴旺发达。没有找到水源，这周围100丈内都被逃荒的人找遍了，大家都没看到有水，路上就挖了这么些野菜，这很多草都枯死了，连野菜都很难挖到。罢了，拿过去给你大嫂吧，让她和着玉米面和黑面做一锅糊糊，大家随便填填肚子，早点休息吧。明天多赶些路，看看能不能超过前面的几支逃荒队伍，到前面多找些吃食。刚吃过一碗虽然寡淡，但是不难下咽的米粥的乔冉皱着眉看着三叔拿着那一小把野菜交给自己娘亲。这灾荒年代的人真苦啊，连水都没有，更别提吃的了。若是自己那个农家小院里的东西能拿出来就好了，他很想再次试试能不能进到小院里。然而现在人多眼杂，奶奶还看着他怕出什么差错，只能先打消这个念头。冉冉，这是奶奶，这是我从王员外身上搜出来的，你好好保管着，别让其他人知道。你让三叔拿点钱去跟其他人买些粮食和水吧，让大家今晚都好好吃一顿饱的。乔老太将钱袋打开一看，顿时傻了眼，入目全都是白花花的银子呀！哎呦，这么多呀，那不得有好几10两。奶奶，我身上还有好多的银票呢，您快收着，以后咱们家不愁吃穿了。不过银票要拿到城里去才能换钱，咱们现在穿着这么破烂，人家一看就知道是灾民。那些坏心眼的怕只会昧下了咱们的银票，甚至可能会报官说咱们的银票来路不正，所以银票先不要用，等安定下来再说。冉冉，这些钱是你弄来的，奶奶拿一半养家就够了，你自己收着这些，以后给自己当嫁妆。乔冉正要推拒，见三叔已经往这边走了回来，只能作罢。冉冉，听说你受伤了，好点了吗？前世看多了言情剧、宫斗剧、各种剧的乔冉，怎么会看不出来这个男人的虚伪？
自从有一次从河里将这王陆生救上来之后，原主就喜欢上了这个男人。这男人也是极品，虽然被村里人嘲笑，但是却从不主动拒绝原主，反而装出一副被强迫的样子，还装作对原主好，从原主手里骗了不少吃的用的。乔然已经看穿了这个男人的意图，也为原主受他蒙骗而气愤。他发誓一定要狠狠替原主报复一下这个骗子渣男，将原主被骗的东西10倍100倍的讨回来。我的额头还好痛呢，村长爷爷说出血太多了，需要好好补一补。你家有吃食吗？没有的话给点钱吧，我让三叔去找张大户换点好吃的。冉冉，你知道我家的情况呢，我没有。没有啊？那你来干什么？停，你以后不许再叫我冉冉，咱们2个没那么熟。乔冉，我也想给你带些好吃的，让你补补身体，可是我家啥都没有了，我已经一整天没有吃东西了，肚子也很饿。你有没有发觉我都瘦了一大圈了？你饿关我什么事啊？我又不是你爹娘，来看望病人也不带点礼物，这就是你读书人的礼数吗？乔冉，你怎么……王陆生突然就说不出话来了，感觉被那双清澈明亮的眼睛盯着，自己那点心思真是无处可藏的可笑。他突然就感觉自己身上像长满了芒刺一般。然而这时他身后却传来了一道愤怒的女声：乔冉，你怎么回事？怎么能这么和陆生哥说话？陆生哥好歹是个读书人，读书人做的事情自然都是对的。你这个傻子竟然还敢嘲笑读书人！据原主残留的一些记忆，乔冉知道这乔红莲也很喜欢王陆生，向来看原主不顺眼。看着这明明长得像只乌鸦，却非要装孔雀开屏的乔红莲，乔冉嗤笑一声，不欲跟他多说废话。他只想将面前这2个讨厌的苍蝇赶走，好让自己好好的休息一下。但乔红莲却显然不愿意轻易放过他。你个傻子，没看到陆生哥都饿瘦了吗？你有好吃的也不给陆生哥，白瞎了陆生哥对你这么好。乔冉正在盘算着要让他以何种姿势摔倒，面前却突然挡了几个小身影。坏人，不许欺负我长姐！乔冉，你快将面饼给陆生哥吃，亏得陆生哥对你那么好，一心只顾着自己吃好吃的，你有没有良心啊？关你屁事！你粗俗自私无礼！陆生哥，看看这傻子说话这么粗俗，怎么配得上你啊？你以后别和他来往了。王陆生却突然觉得现在的乔冉比以前那个痴傻无知的时候可爱多了。再对比一下面容扭曲像个泼妇一般的乔红莲，他觉得乔冉这样的沉稳气质更适合当他王家的主母。红莲妹妹，你不要这样说乔冉，我觉得她很好啊，她说的没错，这是我跟她之间的事情，希望你不要插手。乔红莲简直快气炸了，陆生哥到底是被那傻子乔冉灌了什么迷魂汤啊？为什么那傻子又傻又粗俗，陆生哥还帮他说话呢？陆生哥，你怎么能这么说我？我这是为你好啊！你看看他，自己吃独食就算了，还不知道从哪弄来这么大一辆马车。你说他一个傻子，难不成是去拦路抢劫，还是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才换来了这辆马车？你血口喷人！我姐姐才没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你再敢污蔑我姐，我就对你不客气！乔冉，你快说，这辆马车你是从哪弄来的？总不会是有哪个好心人可怜你傻才送你的吧？乔红莲这一嚷嚷，周围人本来也都好奇乔冉是从哪儿弄回来这么一辆城里大户人家才能用得起的大马车的，只是不好意思上去问。现在听到乔红莲问出来了，大家都停止了交谈，齐齐看向乔冉。乔冉见众人都好奇地望过来，也知道今天好歹也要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否则早晚有人要打这马车的主意。这马车就是别人送我的，我看到有人打架，10个人打几个人，有个老爷爷快被人砍死了，我上前去救了他，把那些坏人打跑了，他就把这个马车送我啦。另外他还送了我几块碎银子呢。众人闻言都满脸羡慕，难怪乔家这么大方，能拿银子跟张大户换粮食和水。切，满嘴胡言乱语，想糊弄谁呢？你能从那么多人手下救人？切，那个傻子也学会说谎了。乔冉一再被人骂傻子，再好的性子也听不下去了，他瞪着眼，一步一步地走向乔红莲。你想干什么？被我说出真相，恼羞成怒了，大家可都看着呢，你可打我试试！乔冉走到乔红莲面前，毫无预兆地伸手啪啪啪啪连扇了他好几个巴掌，将周围的人都看愣了。你个傻子，你敢打我？你是不是忘记了我打你的次数还少吗？说完越过他，直接往他身后走去。乔冉径直走到了不远处的一块大石头边，那石头乔红莲觉得就算是有10个自己一起抬也抬不动，然而比自己强壮不了多少的乔冉却直接下蹲，张手抱住石头，然后往前走了几步，一松手将那块大石头扔到了一旁的草丛里。砰的一声闷响，大地都仿佛颤抖了几下。乔冉扔完石头，拍了拍手，又气定神闲地走了回来。你不许再叫我傻子，否则把你牙齿打掉。
在乔红莲惊恐的目光中，乔冉再也不看他和王陆生，他拍了拍几个小家伙的脑袋，柔声道：谢谢你们保护我，放心，你们大姐还轮不到这样2个小弱鸡欺负呢。哇，张姐好厉害呢！冉冉呀，犯不着跟这种人计较，你伤还没好呢，可别又晕了。娘，我没事，好着呢。乔三虎走了过来，王家小子，你还有事儿没？没事就回去，时辰不早了，冉冉受了伤，得要好好休息一下，明天才好赶路呢。没了，我回去了。王陆生的声音都是飘的，胡乱答了几句就魂不守舍地回去了。乔红莲被乔冉的几巴掌和大力一举给吓到了，灰溜溜地捂着脸回了自己家那边。乔家2房的人看到乔红莲被打，没有一个人心疼她，反而还怪她没个本事，连个傻子都打不过，她能有什么办法呢？自己以前在那傻子手底下吃过的亏可不少，哪里还敢还手啊？奶奶，我爹回来了。这是咋了？怎么弄得这么狼狈？爹，怎么你一个人回来？我娘呢？我没找着你娘，我沿着官道一路走了上去，找到了冉冉说的那座悬崖的那条路口，顺着车辙印一路找了上去，在官道旁的树林里看到了2个昏迷的人，还有一个已经躺在地上断了气了的。我也不敢仔细看，到处找，却没有找到你娘。我一直上到那个悬崖边上都没有看到你娘，不知道你娘是不是回去找你姥姥他们去了。直到天快亮的时候我才赶了回来。乔二和说完，乔南和乔西都一脸失望。娘亲为什么要去找姥姥？难道她不想跟他们一起走吗？这时村里人已经开始上路了。乔老太发话：老三老四，你们把老二扶上马车，冉冉你和贝儿、星儿和月儿也上车吧，还有老三媳妇，你怀着身子别累着了，你也上去吧。老三你来赶车，咱们快跟上大家。漫漫逃荒路能有辆车代步，这是多么令人羡慕的事儿啊！前方不远处，乔红莲正背着他那8岁的弟弟乔红茂艰难地跟着队伍往前走，眼见着一辆马车从自己身旁经过，他抬头就与掀开车帘往外望的乔冉目光对上。乔红莲嫉妒的眼睛发红，死死地瞪着乔冉，这个傻子为什么会有这么好的狗屎运？他突然心生一计，爷爷，你看乔冉那个死丫头，弄了辆马车，也不说请你和奶奶上去坐，真是不孝顺，也不怕村里人戳他脊梁骨。乔冉的二爷爷乔德旺听了孙女的话，回头看了一眼后面的马车，心里也有些恼火。现在眼看着乔冉几个小辈都舒舒服服地坐在马车上，而他这一把老骨头却还得背着东西自己往前走，他这心里怎么想怎么不得劲儿。于是他放慢了脚步，等马车跟上来时，乔德旺开口了：三丫头，你那么大个人怎么好意思坐在车厢里啊？没看见你二爷爷二奶奶还走路呢吗？快下来，让你二爷爷上去坐坐。贝儿、星儿、月儿，你们小孩子家家的，多走点路没事啊，快下来，让二奶奶和你们狗蛋哥哥也上去坐坐。赶车的乔二和闻言一翻白眼，但是他挨着这2位好歹也是长辈，他这个晚辈也不好开口计较，只是朝马儿轻轻挥了下鞭子，把马车赶得快了些，想要尽快离这不要脸的一家人远一点。然而乔德旺和黄氏却是紧紧地跟了上来，嚷嚷着要让乔冉姐弟都下来，空出的位置让他们上去坐。二爷爷、二奶奶，你们腿长，走路比较快，为什么要让我和弟弟妹妹下去，让你们上来坐呀？冉冉啊，咱们老人家走路哪里有你们小孩子快呀？我和你二奶奶这一身老骨头，走了这么远的路实在是走不动，你们小孩子活蹦乱跳的，自然该给老人家让座，孝顺长辈这是天经地义的事儿。你娘难道没有教你吗？我娘教了呀，我本想让我奶奶上来坐，我奶奶说我受伤了，要多休息休息，我奶奶最疼我了，这可不是我不孝顺啊。乔德旺暗暗嗤笑一声，大嫂自己也傻，有马车都不坐，让一群小崽子们坐，自己宁愿走路。冉冉啊，你奶奶身子骨硬朗，喜欢自己走路，可是你看你二爷爷身体可差得远了啊！你快下来，让二爷爷上去坐一会儿吧啊！二爷爷，我奶奶年纪比你还大，身体却比你好，那是因为她老人家一直勤劳的干活，所以才把身体锻炼得这么好啊。你和二奶奶也应该向我奶奶学习，多走路，多干活，松动筋骨，身体就会棒棒的。冉丫头，难怪人家说你傻，你怎么能一点都不懂得尊敬长辈呢？你二爷爷和二奶奶这么一大把老骨头了，还得辛辛苦苦的走路，哎，你们却舒舒服服的坐在马车里，也不怕人家戳你们脊梁骨，说你们娘不懂得管教。快给我下来，让我上去坐，否则啊，我就让村长来评评理，看你们这些不孝顺长辈的小崽子们以后怎么在村子里再抬起头来。
是我家的马车，凭什么要让你们坐？我奶奶都没坐，你们都比我奶奶小，有什么资格坐啊？你不让咱们2个老的坐，那你这弟弟你总不能不管吧？二奶奶，小新小月都才5岁，狗蛋多少岁了？他比小西还要大。我们家小西都还自己走路呢，你家狗蛋天天吃好的喝好的，长这么壮实还要让人背着。我说你搓磨你自个儿亲孙女就罢了，怎么还好意思让他坐我家马车呢？乔红莲听了这话，抬头看了一眼乔然，没想到这傻子居然会为自己说话，但是他才不感激呢。这傻子不过是在为他自己和弟弟妹妹不让座找借口罢了。8岁怎么了？8岁他也比你小啊，你都比他大6岁了，你能坐？凭什么你堂弟不能坐？我姐受伤了，你没看到吗？说马车是我姐姐打跑了坏人才得来的，她当然能坐。二奶奶，你也可以去打跑坏人，让别人送你一辆马车啊，那你就不用走路那么辛苦了。皇室简直要被这些小崽子给气死了，就他这一把老骨头，怎么去打坏人？这些恶毒的小崽子，该不会是想让他去送死吧？乔德旺和皇室还待在说话，后面的乔老太已经赶了上来。二弟妹，你们这是看我家马车上太多东西，想要帮咱们背一下吗？哎呀，不用，他们几个都是孩子，挤一挤不碍事儿的。周围刚才也一直跟在马车旁边，听完了乔德旺老两口说话的村民们都忍不住扑哧一声笑了。乔德旺老两口闹了个没脸，讪讪地闭了嘴。乔然以为自己的耳根子总算是清净了，谁知前面却还有烦人的苍蝇在等着他。乔家因为有马车，他们很快就赶上了隔壁陈家村的人。惠娘，你家这马车是从哪里来的？怎么也不说拿来孝敬你亲爹娘，反而让一些不相干的人坐上去？是谁把你生养大的？你这个不孝的逆女！陈惠娘听到陈老太这话，想反驳，但动了动嘴唇，最终还是没有开口。马车是我的，我是姓乔的，你又是姓什么的？乔家的马车当然得让乔家人用，你才是外人！陈老太一见是这傻子开口，不自觉地往后退了几步，离他远了些。昨晚他可是看到了，这傻子能搬起来一块好几个汉子合力都搬不动的大石头呢。惠娘，我好歹是你娘，你就忍心眼睁睁看着我这把老骨头累坏吗？你也不怕村里人人都戳你的脊梁骨？乔然简直都无力吐槽了，又来了，这些个人威胁人的话怎么都一个样呀？娘亲，我觉得我的拳头又开始硬，我又想打人了，怎么办？陈老太一听这傻子的疯病又要犯了，再也不敢多说废话，快速闪到了路边，让马车从他身边走了过去。陈惠娘感激地看着女儿，她很欣慰，以前痴傻着的女儿就知道要保护她，更何况是现在神智恢复了正常的聪明女儿呢？生活虽然很苦很难，但是有这么好的儿女，她觉得一切都是值得的。今天的太阳依然很毒辣，于是几个村长发话，在路边找了片开阔一点的空地休息。乔冉趁大家还没开始搭灶做饭，跟娘亲说了一声要进林子里方便。冉冉，我陪你去吧。不用了，娘亲，你在这看着小弟，我很快就回来。乔冉钻进了树林里，躲在一丛茂密的灌木后，凝神默念。我饿。他又进入了自己的小院。乔冉想了想，先去菜圃里挖了棵番薯，连着秧苗和那藤上的10几个大番薯一起拿出了空间，然后又找了根粗树枝在地上刨了几下，挖出了一个泥坑，就带着那10几颗番薯回到了马车旁边。冉冉，你这是哪里来的番薯样子？娘亲，我就在那边看到这颗番薯，我就把它刨了出来，你拿去做午饭吧。我去附近找找看有没有水源。冉冉，还是我去吧，你脑袋受了伤，在这好好休息一下。3叔、2叔和4叔去找野菜了吧？你在这看着咱们家的东西，别被人抢了。我去找水，你们放心，我头上的伤口一点事都没有，我感觉已经好很多了。陈惠娘和乔三胡不相信，这才过了1个晚上，哪有那么快好？娘亲，要不你先给我换药吧？我觉得我的伤口已经好了，不用服药都行了。呀，娘，你快来看，这……陈惠娘迟疑地望向自己女儿，不明白怎么会有如此奇异的事儿。这才过了1个晚上加1个上午而已，伤口不可能那么快愈合的呀。快给他用布缠上，布上面沾点血迹。这种事儿啊，不要对任何人讲，只有你知我知冉冉知，知道了吗？确定闺女没事了，陈惠娘才同意让闺女去找水源。雪娟，我陪你去吧。你们要在这里帮着3叔看管好咱们家的马车和财物，还要保护好奶奶和娘亲他们。处理的危险不比精密邻里少，去找水源我一个人就够了，而且我力气大，跑得快，你们跟来说不定还会成为我的累赘呢。2位弟弟听长姐这样说，不由得羞愧地低下了头。乔冉顾不得安慰这2位失落的少年，拿着好几个水囊就钻进了树林里。不远处一直注意着乔家这边动静的王禄生看到乔冉进了树林，他也连忙跟爹娘说了一声，拿了2个空水囊向乔冉的方向追了过去。
去。他不相信乔冉真的突然间就对自己如此冷漠，明明在昨天之前，那傻子都还一找机会就缠在他的身边。仅仅过了一天，那个对自己百般痴迷的傻子，怎么可能会一下子就对自己如此冷淡呢？莫不是那傻子受到了谁的指点，想要来个以退为进？王陆生有些气恼，但是此时饥肠辘辘的他，想到乔家那小半袋玉米面和几个水囊的水，还是决定舍下脸面跟他和好。一个傻子而已，他就哄哄他也不碍什么事儿的。等到了此次逃荒的目的地安顿下来，再也用不着那傻子了，他再跟他撇清关系即可。王陆生心里打着如意算盘，悄悄地跟在乔冉的后面。然而他跟着乔冉在树林里左钻右钻，却还是没追上乔冉的步子。冉冉，你等我一下，我有话跟你说。前面的人身形稍微顿了一下，却没有丝毫的停留，脚步更加快了，只是一眨眼就在王陆生的眼前消失了。等王陆生气喘吁吁地跑上前去时，哪里还能找到乔冉的影子呀？他懊恼地四下张望，想要回去时，却发现自己离开营地太远，已经找不着回去的路了。此时的乔冉已经站在了一条干涸的山涧旁。乔冉想了想，用意念进了自己的小院空间，将身上挂着的几个水囊全部装满了水，然后从空间里出来，尝试着用意念将小院里的泉水引到这个山涧里。哗啦啦一阵水响声，空间里的山泉水果然将这水潭里的一个小坑给装满了。乔冉身上挂着6、7个装满了水的水囊，回到了清水村的营地。众人见他身上的水囊鼓鼓囊囊的，都不由惊奇地问他是从哪里找到的水。乔冉便将自己还找到了一个还未完全干涸的水潭的事儿告诉了众人，并给他们指了路。小丫头，你怎么一个人回来了？我家陆生呢？我一个人去打水，当然一个人回来呀。你来找我问你家王陆生，我哪知道啊？陆生说是要跟着你去找水源，你都回来半天了，我家陆生呢？我不知道，我没见到他。不可能，他是跟着你去的。你们这是在干什么？你家陆生那么大个人了，难道冉丫头还能将他藏起来？许是他自己在树林里迷了路，你们不赶紧去找人来问冉丫头有用吗？王家夫妻俩见老村长来为乔冉这个傻子出头，他们也不敢再纠缠，他们赶紧去找儿子。姐姐，你真是太厉害了，不仅能找到那么多的番薯，还能找到水源，咱们家再也不愁没水喝了。姐姐，你是不是有神通啊？想要什么就可以咻的一下变出来？对啊，姐姐是小仙女，有无上的神通。有姐姐在，以后咱们家都不愁吃喝了。真的，那太好了。姐姐，我想吃一碗香喷喷的白米饭，可以吗？你们都想吃白米饭吗？想，我们都想吃白米饭，又大又白，香喷喷的白米饭。那你们悄悄地上马车上等我，大姐给你们变白米饭吃。4个小家伙闻言惊喜的点头，两个互相帮忙上了马车。姐姐要开始使用神通啦，但是你们要将眼睛闭上，不可以偷看哦，否则姐姐的神通就要失效了。小家伙们闻言连忙将眼睛死死的闭上。乔冉见他们闭上了眼，自己也闭眼凝神进了空间。他连忙拿了4个碗出来，将锅里的米饭盛起来，每个碗里面装了小半碗，然后他找了4个小条根，带着4碗米饭出了空间。好了，睁开眼睛吧。哇，姐姐真的好厉害，真的变出白米饭了。嘘，大家小声点，赶紧把饭吃完，不能让别人知道了，这是咱们几个人的秘密，不可以告诉任何人的。你们若是告诉了别人，那姐姐就会被坏人抓走，你们以后可都没有白米饭吃了。4个小家伙连连点头，拍着胸脯保证不会将这个秘密告诉别人。乔冉看着4个弟弟妹妹捧起碗，狼吞虎咽地吃着他们梦寐以求的白米饭，真是心疼这几个小家伙。姐姐，咱们吃饱了。行了，那你们先出去吧，待会儿番薯也应该煮好了。你们要是肚子很饱，就不能硬撑，知道吗？会撑坏肚子的。等小家伙们下了马车，乔冉将碗筷送进空间里。这时陈慧娘那边煮的番薯也已经好了，招呼着大家过去吃。小西、小北、小星、小月，你们不饿吗？这么好吃的番薯，怎么看你们像是吃不下去的样子？爹爹，我还不饿，我刚才喝了好多的水。对啊，我也喝了好多的水，肚子饱饱的。你们这几个小笨蛋，喝水哪能顶饱啊？现在可好了，有好吃的都吃不下了。小家伙们只能呵呵傻笑，不敢说出实情。他们要遵守跟长姐的约定，不能暴露跟长姐之间的秘密。他们要保护长姐，不能让人知道长姐有神通，那样长姐会有危险的。最关键的是，听长姐的话，以后才会有香喷喷的白米饭吃。哎呀，慧娘，你家从哪弄来的番薯啊？可真是香啊！怎么比咱们以前种的番薯香那么多呢？就是在那边那丛灌木后面，是我家冉冉发现的。哎呀，你家冉丫头咋那么好运气呢？
啥好事都能让他碰上，难道真是傻人有傻福？陈慧娘听了，心中生气，想说他家冉冉才不傻呢，但是却被乔冉拉住了。乔冉认出那是本村一位比较大嘴巴的婶子，以前也没少嘲笑傻子原主。乔冉本想分他一个小番薯的心思，立时就收了回来。有冤报冤，有恩报恩，他就是这么的实在。直到大家都快吃完了午饭，王家老两口才扶着四肢无力的王禄生回来了。王禄生迷路后，在山林里转悠了半天，又惊又饿之下，他腿都软了。等他爹娘找过去时，他坐在地上已经走不动路了。被爹娘扶着回营地的王禄生又渴又饿，浑身没劲儿，偏偏还让他闻到了空气中飘散着的十分香甜的番薯味儿。又见乔家人正在吃香喷喷的大番薯，顿时让他眼冒绿光，想要来个恶狗扑食，奈何双腿却支撑不了他虚软的身体。晚上在官道旁的树林休息时，老村长告诉大家，咱们明天早起赶路，前方不远处就是青云城了，大家还有余钱的可以进城里去买些粮食。进城啊，肯定要交进城费，咱们家就派一个人进城吧，是老二还是老三去？我去吧。奶奶，还是我去吧，我力气大，可以多扛几袋粮食。可是冉冉，你头上的伤还没好呢，还是让二叔去吧啊！我虽然没你力气那么大，但是扛2袋粮食还是没问题的。奶奶，还是让我去吧，我还想再买些其他的东西呢。那行，那冉冉也一起去。老二，你跟冉冉一起去吧，多买几袋粮食。反正村里人都知道，冉冉救了人，拿了几两碎银回来，多买点粮食，别人也不能说什么。好的，娘，我会看好冉冉的。乔家今天选的宿营地依然是远离那些人群的一棵大树下，今天不用再去找水。中午吃的红薯还有2个大一点的，陈慧娘打算用来跟大米一起煮一锅番薯饭。乔冉也就没有再从空间里拿粮食了，反正明天就要进城去买粮，以后就可以光明正大的让家里人吃上饱饭了。乔冉往四周看了下，见娘亲在忙着做饭，挺着大肚子的三婶在给娘打下手，二叔三叔去找野菜，四叔带着乔东乔南在林子里捡干柴火，乔西带着3个弟弟妹妹在一旁玩耍。农家的小孩没啥玩具，随手在地上捡了几颗小石子儿、小树枝就能玩上半天。乔冉看到几个小家伙在玩过家家，把一堆小石子儿、小树枝当成了一桌子美味佳肴。4个小家伙各拿一片大一点的树叶当饭碗，2根树枝当筷子，夹起地上的姜葱鸡、酱烤鸭、卤猪蹄、兔肉堡往自己嘴边送，还眯起眼睛，一副吃得十分开心的样子。他还听到乔月在说：“三哥你坏，兔兔那么可爱，怎么可以吃兔兔？”乔冉失笑，又不由得心酸。小孩子是多么的纯真善良啊，自己都还在饿肚子，还在同情那想象出来的小兔兔。冉冉，把你的鞋子脱下来，奶奶给你缝补一下。哎呦，可怜见的，脚底都磨破了吧？奶奶，这大晚上的光线不好，您别看坏了眼睛，明天我自己缝吧。奶奶不碍事儿，这几十年来都不知道在油灯下做过多少针线活了，何况这些火堆这么亮堂。乔冉拗不过他，只得将自己那双露了脚趾头的布鞋脱了下来。看着低头为自己缝补鞋子的老太太，乔冉不由自主地想起了自己爷爷。他自小在爷爷身边长大，小时候爷爷也曾带着老花镜在灯光下给他做布鞋，爷爷那的千层底让他觉得比世界上所有的鞋子都好穿。想到小院里还有好几双爷爷那的千层底布鞋，乔冉想着要找机会拿出来穿，但是现在整天赶路，他舍不得浪费那么好的鞋子。乔冉看看四周，发现乔东还没回来。奶奶，小东的腿是怎么回事？是大夫没有治好吗？哎呀，那时候咱们家刚给你三叔娶了媳妇，家里也没钱请大夫，还是在村子里找了好几户人家借了3两银子，才将东儿送到镇子上的医馆。那大夫帮他把腿骨接了上去，说是小孩子身体好，恢复得快，在床上好好的养上半个月时间就好了。谁知半个月之后，东儿下地走路，却觉得那条腿还是疼痛难当。咱们以为是腿没养好，又让他多休息了10天，哪知10天之后还是一样的疼。这些年来他就这样忍着疼痛，一瘸一拐的走路。乔冉听到了，不由得皱起了眉头。他没想到，原来小东竟是在忍着剧痛在走路。等乔东回来，乔冉将他叫了过来，将他带到马车旁边，挡住了大家视线。雪，你找我有事吗？你坐下，我看看你的腿。乔东没问什么，听姐姐的话坐了下来。乔冉掀开他的裤腿，就看到他小腿上有一道1指长的伤疤。他在他腿上摸了几下，心中已经有了谱。乔东的腿骨是接上了，但是却有一条筋扭了，导致他走路时会隐隐作痛。小东，你相信姐姐吗？雪，我信你。
好，明天我去城里买一套银针，明晚开始给你治腿，只需10几天银针，你腿上的疼痛就会消失，10天之后就能跟正常人一样行走了。乔东闻言，震惊地瞪大了眼。不是他不信任长姐，只是姐姐是从什么时候学会医术的？怎么啦？你不相信姐姐？不是，我信任姐姐。他想问些什么，张了张口，还是没问出口。那就好。你先别跟其他人说，明天晚饭过后，你跟我到离火光远一点的地方，我给你施针，等你的腿好了，再给大家一个惊喜。好，我听姐姐的。要进城的过来排好队，一个人10文钱，一辆车子加5文。官爷说进城要一个人10文钱，你们自家商量，要派谁进城，大家最好一起进去，不要耽误太长时间，买好东西立刻出来，别让大家久等。大家便开始商量起来。事实上，昨天晚上很多人家都已经商量好了，但是他们都没有想到入城费居然要这么贵，10文钱呢。村长，这入城费这么贵，我家没多少钱了，您看能不能选几个代表进去买粮食，给大家节省一下入城费啊？那咱们再商量商量，看看能不能派几个人进去买粮。大家好一阵商量，有几户银钱多一点的人家则自己派了1、2个人进城，不跟他们一起。乔家还是决定由乔二和跟乔冉一起进城。老村长将剩下的几10户人家准备买粮的钱收起来，交给乔二和跟几个准备进城的汉子，让他们几个作为代表去帮大家买粮。乔冉跟着几人进了城，他悄悄地将二叔拉到一边。他说，你跟他们去买粮，咱们自己家的粮食由我去买，到时候我会自己出城，你不用等我。冉冉，你不跟咱们一起吗？这城里咱们人生地不熟的，你可别出什么意外啊，我不好跟你奶奶和你娘亲交代呀。二叔，我能出什么意外啊？我力气大着呢，没有人能欺负到我的。那你小心一点，尽快出城去，咱们在城外会合啊。乔冉点点头，就跟几人分开了。二和，冉丫头这是要去哪儿啊？你怎么也不看着她，不怕她出什么意外？没事儿，她自己会出城的，咱们快去买粮吧。灾民这么多，只怕粮铺里的粮食都要被卖完了。大家一听，也顾不得再去关心乔冉去哪儿，急急的大步往粮铺里赶去。乔冉跟二叔分开之后，先去给家里人各买了1双布鞋，然后找了个卖包子的铺子，买了10几个热腾腾的大肉包。想了想，他又去粮铺子里买了几个空的麻布袋。粮铺里的粮食都卖完了，都准备关门了。见有人居然要买空的麻布袋，掌柜便让小二拿了几个麻布袋给他，只收了他15文钱。老板，请问这个板车卖吗？你又没粮食，买麻布袋子和板车干嘛？难道要去抢大户人家？掌柜的，你真是太抬举我了！你看我这小身板，能抢得过谁啊？我呀，就是想买这板车，推着我几个弟弟妹妹赶路而已。至于这麻布袋，是给他们垫着做的，省得屁股都被颠得又酸又麻的。现在这城里生意不好做，我这粮食也卖完了，准备收拾家当回老家了。这板车你要就拿去，500文，要不要？要。500文钱在往常可是买不到1辆板车的。乔冉知道这是掌柜半卖半送给他的，爽快地掏出了500文钱。谢过掌柜，就将麻袋扔在板车上，推着板车出了门。乔冉推着板车到了一条十分僻静的小巷里，凝神进了空间，搬出了2袋大米，1袋面粉，又找了2个小陶罐，装了1罐油，1小罐盐。他很想将厨房里那些调料都拿出来，就可以吃上好吃的饭菜了。奈何现在逃荒路上有粮食吃，本来就很招人嫉妒了，若是再用调料将饭菜做得太美味太香，只怕是会引来别人的眼红和觊觎，于是只得作罢。想了想，又拿起了20几颗鸡蛋鸭蛋，用空的麻袋包好放在车上。乔冉就这样没花1文钱买粮食，却推着一辆装了3大袋粮食的板车出了城。快，你们快去护着冉冉！大家伙抄家伙，快去帮一下冉丫头！汉子们也顾不得其他，操起扁担、锄头、砍刀等就冲了过来。干什么？你们想干什么啊？抢打劫啊？先问问老子手里的家伙答不答应？真当咱们是死的？打断你这条贼手！清水村的汉子们见有几个人完全不顾阻拦的硬要去抢粮，气得挥起锄头扁担就往那些人的手上砸去。乔冉在大家的护送下推着板车飞快地往清水村那边赶去，难民们都不甘心地跟了几步，然而看到他们这群人团结一心的样子，他们也不敢上前，眼睁睁地看着那一车粮食从自己面前远去。哎，冉丫头，你怎么买了这么多粮食？这粮铺里不是没有粮食卖了吗？跟乔二和一起回来的一位汉子有些好奇，他们明明都已经把城里各大粮铺都走了一遍，还好不容易找到个偏僻的小粮铺，才买到了10几袋粮食。冉丫头怎么还能买到这么多？其他人也都羡慕地望着乔冉，他们几10户人家要分10几袋粮食，每家分的还不到半袋，可是这乔冉怎么能一个人就买了3袋粮食呢？我去几家粮铺里都问过了，他们都说没有粮了，我就想了个办法，找了个大户人家，让他们将这几袋粮食
人卖给我，价钱比粮铺里卖的还要1斤贵上几文钱，这3袋粮食贵了1两多呢。大家一听乔冉买的粮食比他们的还要贵，顿时心里平衡了一点，但是也不得不佩服乔冉的机灵，居然能想到去找大户人家买粮。大家伙羡慕过后，又转头去继续商量怎么分那10几袋粮食了。红莲，你有事儿？大伯母，你家怎么会有这么多粮食？别是冉姐姐偷的抢的，会是用别的不光彩手段得来的吧？乔冉一听这话，他将手中拿着的一把菜刀砰的一声拍在板车上，声音太大，吓得乔红莲往后退了好几步。乔红莲，你个姑娘家的，怎么能说出这么恶毒的话？你爹娘没教过你礼义廉耻吗？我家冉冉好歹是你堂姐，你如此诋毁她的声誉，对你有什么好处？你如此长舌，就不怕以后嫁不出去吗？乔红莲没想到柔弱的大伯母生气时也是如此的可怕，她心口堵得难受，却又忌惮陈慧娘手边那把菜刀，而且所有在场的乔家大房的人都怒目瞪视着她。乔红莲，看来你是没把我上回的警告放在心里啊，这口牙齿是不想要了，还是舌头不想要了？你想干啥？我又没说啥，你们一大群人欺负我个小孩子，不要脸！留下这句话，被吓住的乔红莲狼狈地转身跑走，生怕慢了一步，那个傻子就会冲上来打自己。讨厌的苍蝇走了，乔家人连忙将板车上的粮食往马车上搬。这儿的难民太多了，有些粮食太显眼，藏在马车里安全一点。至于孩子们，就都被抱在板车上，马车上只留下了2个空位，由大着肚子的林桂珍坐着，剩下1个位置让乔老太、陈慧娘跟乔冉轮流着坐。乔家人不远处的一棵苦楝树下，赵寡妇抱着饿得神情蔫蔫的孩子，默默地抹着眼泪。这一幕被眼尖的乔冉看到了，乔冉跟祖母商量了一下，拿出了1袋大米出来，分别送给村里的几户拿不出钱买粮的孤寡老人和死了丈夫还要养孩子的寡妇家。几家人都对乔家人的大方感激不已，赵寡妇更是拉着儿子砰的一声跪在地上，对着乔冉拼命磕头。乔冉连忙将人扶起，看到小牛仔饿得几乎皮包骨了，也是心疼的难受。他趁着将赵寡妇扶坐在草地上的机会，将2块红糖塞在了赵寡妇手里。赵嫂子，这是我在城里给我三婶买的红糖，你和小牛都用来泡点红糖水喝喝吧。你们的气色实在太差了，要是不好好养养，只怕走不到目的地了。小牛还小，他离不开你，你们都要好好保重。赵寡妇的眼泪又汹涌而出，又要起身向乔冉下跪，乔冉连忙拦住他，别引人注意，快把红糖收好，别被人看到了。说完转身就走。赵寡妇将手中的红糖藏到衣袖里，还是对着乔冉的方向深深鞠了个躬。王家老2口看到乔冉拿着那些粮食分给村里人，还以为他也会分一点给他们，他们愣愣的等了好半晌，还不见乔冉来给他们送粮。无奈之下，他们只得主动找上了门。大丫头，你家有那么多的粮，能不能分一点给我家？我家已经好几天没吃过1粒米了。你看你陆生哥都已经瘦了1大圈了，你忍心看着他忍饥挨饿吗？你们没有粮吃，饿不饿肚子，关我姐姐什么事？你们王家人跟我们乔家人有何关系？滚，别在这打扰我姐姐！真是个水性杨花的女人，昨天之前都还缠着我家陆生，这一转眼就变脸这么快。我又不是被哪个小白脸勾走了魂，把我家陆生给抛弃了，要不然就是鬼上身转了性子了。我家陆生真是好惨呐，被你这样的傻子看上。小东，别跟那种人计较，以免给人落下画笔，影响你的声誉。姐，我才不怕，那2个老东西这样诋毁你，我要揍他们一顿，给你出气。好了，别生气了，跟那种人置气不值得。嘴长在别人的身上，管他们怎么说，咱们自己问心无愧就好。总有一天，他们要为自己的口无遮拦付出代价的。来，快过来看看我给你买了什么。姐姐给你买的布鞋，你快穿上。你那双已经烂得不能穿了，赶快脱下来丢掉吧。姐，我这鞋还能穿，没必要给我浪费钱。你留着多给自己买点衣裳和鞋袜，还要给自己攒点嫁妆。我也会努力给你攒嫁妆的，让你以后风风光光的嫁个好郎君，以后不要再过这么凄苦的日子了。给你就拿着，哪那么多废话？你姐不想嫁人，就想守着娘亲过一辈子。怎么，你要把你姐赶出去吗？姐，你别误会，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当然不希望你离开咱们到别人家生活，可是娘亲说男大当婚，女大当嫁，你总有一天要嫁到别人家去的。嫁不出去的老娘会被村里人笑话的。我不想让你被别人笑话。好啦，这八字还没一撇呢，想那么多干什么？这鞋子啊，我给家里每个人都买了一双，大家赶路太辛苦了，脚底都磨出水泡了，穿上舒服的布鞋也好受一点。你快换上，别想那么多了，咱们家现在有大把的钱呢。
冉冉，以后别这么在咱们身上浪费钱了啊！咱们糙老爷们走这点路算什么呀？你把这些钱给自己留着，多买点女儿家的东西。二叔、三叔、四叔，你们现在是家里的顶梁柱，这一路上你们最辛苦，穿一双新布鞋也是应该的。你们别担心钱，我以后还能弄更多的钱回来。咱们现在最要紧的是别耽误了赶路，至于其他的，等以后安定下来再努力挣钱也不迟。冉冉心疼你们几个，你们心里记着这份情就好了，以后可要好好护着冉冉，别让她受外人欺负了去。三位叔叔包括一位婶婶都郑重的点头。这么好的大侄女儿，他们自然是要好好护着的。三婶肚子里有宝宝，这赶路这么辛苦，三婶和宝宝都辛苦了，以后每天给三婶吃2个蛋，喝点红糖水补补身子吧。三婶，你太瘦了，我怕肚子里的宝宝营养也不够，你吃好了也能把它养胖点，以后才好养不是？冉冉，谢谢你对三婶这么好，只是我现在不辛苦了，你弄来的马车让我每天都坐在马车上，不用那么辛苦赶路，我很快就会将身子养回来的。你们走路那么辛苦，这些鸡蛋和红糖还是给你们吃吧。三婶，你就别客气了，我身体壮得像头牛似的，走这点路不算什么，还是你和肚子里的宝宝重要。林桂珍还要再说什么，在一旁看着这相亲相爱一幕的乔老太开口：好啦，这些都是冉冉的心意，你们就别推辞了，心里记住冉冉的好就行，以后再好好回报她。大家都只得将还要说出口的话吞回到肚子里，只在心里默默地记住乔冉对他们的好。第二天正走着，队伍后面却突然传来了急促的马蹄声，接着接连响起了惨叫声，还有人大声嚷嚷着让路的声音，以及甩起皮鞭啪啪打在人身上的脆响声。乔冉回过头去，就看到2辆马车撞开人群，直直地朝着他们这辆马车而来。他眼尖的看到那辆马车上面都扎着大白花，像是在办丧事的样子。乔冉眼皮一跳，赶忙让二叔将马车赶到路边，自己则顿住脚，站在原地迎上了冲过来的马车。冉冉，快让开！乔冉将脚牢牢地定在了地上，迎向了那辆疾驰而来的马车。冲在前头的一辆马车很快到了近前，却见乔冉脚步往旁边轻移了一下，让那拉车的马儿从自己刚才站的地方冲了过去，而他则迅速出手，一扯马脖子上的缰绳。那匹马发出一声长长的嘶鸣，马蹄急停了下来，拉着的马车也因急停而一阵人仰马翻，车厢里传出尖叫和痛呼声。哎呦，疼死我了！哪个傻欠党都不长眼睛，我杀了他！哎呦，冉冉，你怎么样？有没有受伤？是不是你们这些不长眼的东西挡了我家的路，惊了我的马，害我家人受伤？你们这些死贱民，臭泥腿子，没眼力见儿的东西，本夫人饶不了你们！还傻站着干什么？快给我将这个贱人乱棍打死！贱人！那几名本来已经冲过来的护卫吓得脚步一顿，然而他们对视一眼，在主子的催促之下，还是不得不继续冲了过来。乔家人见状也都冲了过来，护在了乔冉旁边。乔冉抬脚将冲在最前面的那名护卫膝盖上踢去，护卫倒在地上抱着膝盖打滚，剩下的3名护卫和那名车夫都跟乔家人打在了一块儿。乔冉看见来保护自己的家人，心中一暖，上前去一把抓住正挥舞拳头往乔东身上砸的那名护卫的手腕。乔冉像丢沙包一样将人甩起来，直接砸在了另一名跟乔二和斗在一起的护卫身上。最后剩下的那名车夫则被乔家的几个小子们围住，拳打脚踢，直打得他抱头痛哭求饶。村长这时也带人跑了过来，看见这些人，那些有家属受伤的村民们都扑上去，对着这一家子主仆一阵拳打脚踢。求几位大叔大爷饶命啊！我还是个孩子，这些都不关我的事啊！我姨娘只是个妾室，我也只是个妾室生的庶女，我们都是可怜人，下命令赶路的都是我祖母和我母亲，你们要杀就杀他们，求大家放过我和我姨娘吧！你这个贱蹄子，跟你姨娘一样贱，你敢对祖母不孝，我打死你！莫福海，你还能在那里做死人啊？你没看见我跟十二都要被人打死了吗？你的亲闺女你都不管了吗？哎呀，母亲，您别听这贱人乱说，他是被人打傻了，在胡说八道呢。我跟这贱人可没什么关系，跟十二也没任何关系。你这个贱人，居然背着我儿与他树立通奸，还生下了这么个贱种丫头！我跟表哥本就是两情相悦，本已定下亲事，是你儿子王富贵看上我的美貌，硬要去把我抢来当小妾。我本可以当表哥的夫人，谁愿意当小妾？你加上这几个臭钱，就让我爹娘把我卖了，我恨死你们了！你那个废物儿子，自己不行还夜夜折磨我，生不出孩子就怪在我身上，我只得跟表哥生了一个孩子，证明我不是不能生，明明就是你儿子没用。
老妇人听到这贱人还敢骂她的宝贝儿子是废物，气得血冲脑顶，抓起地上的一块石头就往妇人头上砸。那中年男人终是不忍，上前去推开了还想继续用石头砸人的老太婆，将那名年轻妇人拉了起来。我儿刚死，你们就搂抱在一起，还有这个卑贱的贱生子，我要将你们打死，去地底下给我儿赔罪。我不是贱生子，我不是贱生子，我是爹爹的亲闺女。在另外一边坐着一直都没有说话的那名年轻男子，却突然看到了一旁乔家的马车，他指着马车大叫：车，爹爹的马车，我要找爹爹。突然好似又想到了什么，他又冲到了自家的马车旁边，居然从马车车厢里拖出来了一具尸体。乔冉瞳孔一缩，他认出来那具尸体居然是被他用绳子勒死的王员外。原来这一家子居然是王员外的人。这马车你们是从何弄来的？是不是你们打死我的贵儿？你们这些杀人夺财的凶手，还我夫君的命来！村民们闻言也都神色古怪地望向乔家人，乔家人也没有想到会有这一变故，他们一时无措地望向乔冉。乔东却是将胸膛一挺，为乔冉辩解：你们胡说，我姐才没有杀人夺财，这辆马车是有人送给我姐的。对，这是我家冉冉救的人，别人送给他的。胡说八道！我夫君是被人杀死的，马车也不见了，身上的钱袋子也不见了，就是你们杀了我夫君，抢了我家的钱和马车，我要告到官府里去，要你们给我夫君偿命。乔冉撇了撇嘴，告到官府去？在这荒郊野岭的，上哪儿去找官府去？你们说这马车是你们的就是你们的，有什么证据啊？看看我家这辆马车跟你们家的马车哪里相同？我是救了位城里的老爷，人家送我的这辆马车，你非说是你家的，怎么？你是想讹诈呀？撞死了人，你们不赶紧赔偿，还胡搅蛮缠想讹上我家的马车，你们到底是哪里来的土匪强盗？仗着现在逃荒路上没有官府老爷管着才如此肆无忌惮吗？你把咱们这村里人当成什么了？乔冉这一番话让站在一旁或愤怒或悲伤的村民们望向来路，看到一地狼藉，想到刚才这伙人的粗暴冷血，立时便信了乔冉的话，指着王家人大骂：对，你们这些不把人命当命的混蛋玩意儿，伤了人不赶紧赔偿，居然还想讹诈别人马车，哪儿来的土匪强盗？真以为别人奈何不了你们了吗？乡亲们，咱们上，为受伤和被撞死的乡亲们报仇！刽子手，你们还我娘亲的命来！你还我弟弟的腿来！你们这些坏人，王八蛋！众人义愤填膺，纷纷上前对着王家人拳打脚踢，只打得王家主仆十几人嗷嗷惨叫。最后还是几位村长出面，才好不容易将愤怒的众人劝开，解救了被打得奄奄一息的王家主仆。几位村长商量了一下，把这被打得只剩半条命的十几人丢在了路边，从他们身上搜出了所有银钱和值钱的东西，将他们的2辆马车和车上所有的物资都拿出来，按照被撞的人数和伤亡程度进行赔偿。被撞死的老太太的家人得到了10两银子的赔偿，其他被撞伤的人按照受伤程度分别赔了2到8两银子。2辆马车则用来给受伤的人上去坐，10几个受伤的人挤了满满当当2辆马车，众人帮着刨坑，将那名被撞死的老太太入土为安。老太太的家人们顾不得多伤心，将人埋葬后，立刻便随着众人继续往前。晚上停下来休息时，那2辆马车上的伤者都被他们的亲人从马车里或抱或抬了出来。清水村的老村长和几个村子里有些稍微懂点草药医理的村民们都上前来帮忙，然而他们医术有限，药材更是几乎没有。面对这10几个或轻或重的伤员，也是束手无策，只能进行简单的包扎。听着那一声声的痛苦呻吟，尤其是看到那个腿被撞断的孩子，乔冉心中不忍。乔冉钻进了林子里，想找些治伤的草药，然而这大晚上黑灯瞎火的，而且这里是官道旁，又不是深山，草药没那么好找。无奈之下，他往四周看了看，进了自己的空间小院。不多久，乔冉就从树林里出来，拿着2把草药向村长他们走去。